但是这个是窄啊。这种的应该是条，这种的就是中条。中条。它肯定还没分吧？中条里面如果有小一点的，把它拿出来。我昨天刚刚发走。来。昨天刚刚发走4箱。4箱。这个是哪里的？这个是爪哇的。你看昨天你看刚刚发走。就中国吗？我是发香港，我就不能发香港。然后就中国。他们我发香港，他要再洗一下。我有那个清洗的。这个还洗一下。那反的，必须脏到。这个不干净啊，这种的，我的货都要求干净的。你看这个就是新型的，你可以再拍一下新型的，跟那个比一下，这个很脏，这个全部都很，你看它的，是吧？你看它很脏，对，你看我的，它是等一下我们在搞的时候再把它面上再贴啊，干净度就不一样了，这还要再洗，不洗。它一个的话。你发视频啊，一个，看一下。高一点嘛，如果它薄，它也会比较，它薄它也就比较那个嘛，比较轻一点嘛。人家是要看什么几克的，应该不是这款，应该是做溯源款。哦，是的，咱们比较可惜点。OK。Iya, berarti kurang 4 di mana? Kurang 1 toh di sini. 这种是不是价格要贵很多？外找货可能白的可能。没有的。很白色。哪里会有？对，很白色。只有它雨季。等一下再挑，你看这它是混在一起的。要分盖。我们都要分的，全部都要分的。像这种，等一下就会变成就是你说的那个嘛，大碎嘛，大肉嘛。这个就大肉，这是脚的。脚。呀 ，OK。冬菇什么的，阿哥现在速冻店单的呀啊。我看一下，在这边。但是如果他可以帮我平均里面再给我再多加个200克发，我就可以便宜一个，运费就便宜100块。这里呀。200块。来看看，7600。7600，1公斤出来，看一下多少钱一斤？可以啊，7600人民币。这个其实很严重嘛，个这里都安排了。tinggi，有。tambah tinggi ini toh. Ini ya tinggi ini loh. 这个是什么？这里没有，是叶碎有。大肉条。那个小条的有没有？小条的是哪个？大肉条。但是后面加塑化也可以。但是麻烦了。麻烦吗？什么？这个我要帮你看。这个。你看。定下好了，这些呢就是掉下来的边角料啊，边角啊，
都实实在在的东西。这边还有其他的。这里是对，其实这个是韩国。